我要走了，再也看不见你这个冷漠的混蛋了。我挺高兴的，你呢？你不高兴，我也不高兴。我都要走了，你这样招惹我好吗？胡杨，说一句离别的话吧。那我祝你早日找到真爱，但是你要答应我，多给自己留一点空间，也多给自己爱的人留一点空间，好吗？再见了，胡杨。再见了，顾毅。别，看你敬礼，我心会疼。就是容易这样，把这个感动当感情，我跟你说。